A seminar on Chinese democracy and human rights protection was held Sunday in Changsha, capital of central China's Hunan province. More than 30 experts and scholars from research institutions and related organizations attended the meeting. 中国式民主是中国政治文明建设的重要成果，以下4点呢是最为显著的。第一是中国式民主是社会主义民主，不做更多的解释了。第二，中国式民主是人民当家作主。第三，中国式民主是全过程人民民主。第四，中国式民主是发展的人民民主。我们国家的全过程人民民主，那么要构建的是一种以公众参与为核心要素的这种新型民主政治，而这种新型民主政治的内涵和外源是与西方的这种代议制民主可能是存在着不同的这种表达和实践的。那么在这个意义上说，它应该是属于人类的政治文明的一种新形态。实质上呢，我认为中国式民主本质上呢还是在于尊重和保障人权，是实现了人人自由和平等的一种新型的民主形式。